大家好，我叫王志英。疫情再次发生以来，我们拼尽全力帮助居民在做好疫情防控的前提下，保障他们的生活。我们的一天的生活是什么样子呢？我带大家现在一起去看一下。我手中的药是今天上午去给我保护中93岁的老爷爷，他有慢性病买的药。受疫情影响，本来这个药是1个星期买一次的，现在然后中医院给他开了1个月的药量，我现在在给老人家送过去。奶奶你好，我是小王，你把口罩戴好。哦，小王。把药买回来了。哦，买上了啊。买上了。你把口罩戴好，然后再开门。好。好，奶奶，我把门稍微开大一点啊。好。这个还是跟上次一样，5样药。然后刷的是这个就诊卡里面的，560块钱。票也在里面。好。然后你就按时服用嘛。哎呀，把你麻烦的，太麻烦的，太没事，应该的。奶奶今天要不要买菜或者是什么？今天菜就不买了，再多给1天2天。行的，有啥事你给我打电话。今天是高考志愿填报的最后几天，然后我保护中的兹拉莱阿布莱提今年考了490多分，成绩特别好。然后前2天他告诉我没有电脑可以填报志愿，我把我的电脑然后送给了他。现在我们问一下他的志愿填报情况。兹拉莱你好，你志愿填了吗？填报完毕了吗？报的哪个大学啊？还是上海的。上海的。现在快到中午吃饭时间了，我保护中有1个月居民，他要1公斤的鸡蛋，我过来帮他采购。拿个筐，本来是要给居民买一点鸡蛋，结果今天上午鸡蛋还没有到，正好他们家也特别喜欢吃小零食，跟我说了好几次了，前面也买了2次了，今天这个给他多拿几个。这样的小零食他们都特别爱吃。上次买回去，然后特别开心。现在午饭时间到了，我们每天会给独自在家的老人和小孩来送饭。今天我跟我的同事阿里马斯一块来看看他的小女孩。小朋友1个人在家，他的妈妈是名医生，在防疫一线工作。现在小朋友的1日3餐由我负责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他吧。你好，妹妹，是新餐午饭。炒的是茄子肉和豆角。暑假作业写怎么样了？没写完。还没写完吗？那赶紧的吧啊，没剩几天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有没有垃圾？好，那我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今天一天的工作结束了，现在身上全部都湿透了，口罩也湿透了，我的防护服然后现在脱了。这2天太热了，把头发昨天让同事给我剃光了。等疫情结束之后，我要理个帅帅的发型。